很多朋友呢说让拍二手车，中属这边啊，这家店的老板呢还是一位老朋友啊。2年前我拍过他，他当时骑了一个宝马的一个车啊。对，当时骑了个 K16。啊，所以很多朋友会问二手车，那你现在做二手车，那你把二手车给大家讲一下啊。你现在店里啊都有哪些车？我们店里主要营业就是一些二手的大贸车、进口车，主要是宝马、杜卡迪、川崎这些居多。一些基本上都是一些市场上比较热门的车型。对，那如果就说是二手车，你觉得你店里有哪些车型啊性价比比较高呢？在二手车里，就拿这台车来说，啊，19年上户的杜卡迪的821，啊，办完裸车价是12.8万应该是，然后办完的话现在最起码在15万，骑了不到1万公里，过了2年，现在卖就是9万多块钱。那这车有啥问题没？问题基本上几千公里的车都不会有什么太大的问题，然后全车呢都是隐形车衣啥的，像一般这种大贸车车主都是比较爱惜的。保养啥肯定没问题，肯定都是在店里。对，轮胎啊啥看一下。哦，这个就优惠力度比较大。对，优惠力度比较大。那像杜可390呢？杜可390基本上这个21年的车，现在卖也就是4万块钱。4万块。对，也比你买新车省了1万块钱。省1万，5000多公里。省1万多了吧？对，省了1万多。因为它还有税呢嘛。对，翻完税下来5万多块钱了，现在4万。现在是4万。这个车是多少公里？5900多，不到6000公里。21年3月的车。21年3月的车，那就半年。对，不到半年。不到半年。啊，那我感觉你这公里数还都比较实在啊。对。基本上说的这公里数一听就是实实在在的公里数。因为我们店里卖的车，所有的车保养都是。这是个零速是吧？对，杜卡迪的零速。我看你这儿水鸟比较多啊。对，水鸟 ADV 比较多。那像这种车保值率各方面你能给大家讲一下吗？像水鸟这种车。宝马的保值率很高很高。宝马的保值率怎么说呢？就拿它竞争对手KTM 的1290来说，基本上20年的1290现在市场的二手价只能买到一个17年左右的宝马 ADV。区别这么大？对，市场的保值率非常高。如果说是买二手，肯定是比买新车划得来。那你给大家讲一下吧，就你店里这几台，你给大家讲一下大概哪一年，大概什么价位，给大家有一个参考啊。这台黑色的，就大家俗称的3黑版，是19年宝马的1200 ADV 3黑版，然后泰产的。这台车目前的售价就是22万多。22万多。对19年。它是液晶屏的，跟新款的1250的屏幕是一样的，液晶屏。那你这儿还有年份再早一点的没？价格低一点。再早的像这台，价位低一点，它是属于16款。16款是宝马 ADV， 是这个仪表啊。对，老款的仪表。但它是17年上的户，这台性价比就比较高，16万多。16万。对。像这个车跑了多少公里啊？这台车跑了4万多公里。4万多公里。对，4万多公里。那这个就是你现在店里 ADV 价格最便宜的了，是吧？最便宜一辆。再一个就是这辆17年的，这台是17款，17年的。因为17款和16款的区别就是它这个表，它表会有些改变。17款的 ADV 现在价格就是17万多。17万多。对。买二手好处就是可以省很多改装件啊，因为这个。像3厢、护杠、射灯、水杯支架什么的。都是改的很齐全的，大灯包括大灯的保护一些，对，基本上到手都不用再做。大家不要小看这些东西啊，在宝马的 ADV 上，你自己买的话都挺贵的。对，可以了，这基本上大家想看二手车，基本上就给大家介绍完了。那行，谢谢啊。好嘞，谢谢，再见啊。